OK，每次要讲这就很严肃，放松了啊。刚刚大家帮我过个生日啊，今天是我的生日，那很高兴哦，也很高兴。我在上班过这个生日，这5年来第一次，第一次。那生日这个问题啊，其实讲生，有生就有对面的灭，对不对？生灭。其实我当医师以来，我一直都在看生跟死的问题，这是一个严肃问题。当时很欢乐，但是严肃的问题。有生就有灭，生灭的问题。那在医院里面看的生灭是很现实、很实际的，那直接就会接触到，常常就会听到广播9999，对不对？常常就会碰到这个问题，这叫生灭的问题。那从我当住院医师看到这种大生大死的问题之后，后来当升主治医师了。那主治医师看的是我门诊病人，后来发现我看我门诊病人，其实他没有真正的死亡，但是我发现他们也是生生灭灭，都是同样的问题在那环绕这个转动，都有同样的问题在那转动。从医院主治医师，从我当一般主治医师，当主任，当内科部长。当我出来，我发现了我的患者还是都面临同样的问题，都在生生死死。他的疾病一下有，一下没有，一下有，一下没有，好像没有止境，常常这个问题。所以我一直在看这个问题。那大家很清楚，我常常会做内观，观察自己，我会观察我自己。我上诊前会观察我自己，那时时刻刻我会观察我的生跟死的问题。其实我会察觉到我们所医的这个身体，医的身体，这是色身肉体有肉体。我们所医的有我们的感受的心，有感受的心。我们所医的想法，我们有所医的想法想心这些你的身体、你的感受、你的想法、你的意识的状态，是你所依存的。你随在这社会上你所依赖的东西，它是因缘现起的东西。那我发现我们的患者呢，每个人都有。今天我过生日，药师过生日大家过生日，组长过生日，每个人都会过生日的。所以每个人都有个身体会死死生生。后来发现呢，我们的这身体常常它是刹那生刹那灭的，刹那生。我们的身体，任何的物质，任何的想法，或者我们的心，叫心法或者心所有法。它都刹那生刹那灭，一下就出来，一下就没有了。我们的念头也是一样，刹那生刹那灭。其实，在物质方面，你就从量子论来看的话，它也是刹那生就刹那就转灭了，这刹那生灭。所以我们所依存的身体、想法、感受，其实也是刹那生刹那灭。但是大多数人不了解，不能清楚。所以我发现我的病人、我的患者，或者大多数的人，都因为身体的转变的变化，身体的感受的变化，身体心理的想法，他会执着在一些事情的事物上面，包括身体的变化。所以我们讲说，一个物质的变化，一个物质的变化，或者一个法的变化，这样变异啦。任何法都会有变异相，会有生灭相。这个生跟灭这个相，有人把它称为叫苦相，叫苦地啦，这是真实的地苦地是宇宙中的真实地，叫苦地。这变异相，大家是会发现说，我原来美好怎么消失掉了？我本来很健康的，怎么不健康了？我以前可以感觉这样很好，为什么现在没有了？所以这种变异相呢，形成一种内在的感受出的问题，而引起不正常的想法。所以我发现呢，几乎我们的患者都在色身的变异相的转变，它引起的不正常的感受，引起污染的、杂染的想法变化，所以引起它本身的疾病，包括物质生的生病，胃酸的逆流、肠胃的不适、内脏的失调。那感受性引起内在的情绪的改变，所以引发了自律神经失衡这些问题，它就不断的转变。所以第一个，如果我们可以教导我们的患者，
或者也要求自己，时时察觉到我们的所依存的这一切世界或依存的自身，一个是外，一个内，它都是刹那生，刹那灭。如果有这样的智慧存在的时候，你会发现过去的就过去了，过去的就过去了。我只求当下的存在，只注意当下的存在啊，因为世间的一切都是因缘现起的。如果世间的一切它没有时间这个因缘的话，它就没有生灭的变化。但是我们有时间，所以它有迁灭，它也会不断的变化。所以这个叫做无常。所以你也从苦地而误入叫无常这个现象。所以任何一切都是无常的变化。如果是这样子的话，你时时刻刻可以发现到我们的色、受、想、行、识一切依身，或者是外面所依的东西，都是刹那生刹那灭。所以过去不管谁对我不好，谁对我好，刹那生刹那灭，已经过去了。我的这个身，我的感受心，刹那生刹那灭。我刚刚的感受，我已经过去了，都过去了。所以现在的我已经跟之前的我不同了，因为它的法相转变，只是大家不能察觉，只有圣人察觉。只是因为我们是凡夫，看到是世界的连续，就像看电影一样，一个格子一个格子连续性，你看它相似的显现出来，好像是我们人身体世界一直延续着，你不能察觉到它已经断灭了。所以呢，在经典上谈的是不求其故故，而求其心心。所以呢，我们所碰到的一切，你所接触到一切，都是心心相生，一切都是新的。那个刹那，前一秒我已经过去了，这一秒我已经诞生了。所以时时刻刻我都在当下的诞生。所以而当下里面会超脱出叫做过去、现在、未来这个时间，我超脱出来了。我超脱我色身的转变变化，我观察一切我的现象，物质的现象都是在迁灭。那我所有的疾病，我所受的苦受，我所受的乐受，我就能独立出来。所以这个就是我们所谈的。今天谈到有生日，那我们就谈生日生，再谈灭这个问题。